要等公车，就是我可以先看一下我的公车大概还有多久会到，或者是我已经上公车了，我可以看就是在办公室要到我的目的地大概多久会到，碰一下手指然后离开，这个距离跟角度就会刚好在15公分到20公分左右。这个 GPS 定位就是我可以透过手机的网路还有 GPS 定位的功能，那可以知道说我现在大概在哪里，我附近有什么样的景点。你现在不要告诉我现在到了哪一站，我透过这个 APP 我就会告诉你，那其实他真的做到，所以触控对我们面人非常方便，也对他们非常不方便，所以我们要来解决这样的一个问题，数位落差能够几乎就是缩短。城市设计师本身也是盲人，所以他们对盲人的需求是最了解的，那来透过我们中华电信研究院的技术来协助，所以说我们有第一手的这个需求，那所以可以设计出符合他们视障者操作习惯的盲人 APP。